本故事純屬虛構。侵發動貿易戰開徵關稅，侵抽中共35%關稅，中共反抽老美34%，侵再抽50%。華爾街爆股災，狂牛瞓低。香港股市跌幅係美國嘅2倍半，創下恒指單日點數最大跌幅。比特幣都爆大鑊啊！投資市場血流成河。美國冇抽俄羅斯關稅。美中關係。香港爆流災，蒸發嘅財富係天文數字。港元聯匯都保唔住。